刮了一年的青春风暴，如今都怎么样了？2023年的 KPL 主题就是青春风暴，很多选手在这一年冒头，如今一年的时间过去了，有的已经成为了队伍的中流砥柱，甚至绝对核心，而有的则是高开低走，逐渐淡出了大家的视野。景婉在初登赛场时确实打得很好，一手李信惊艳了所有人，他的出现让大家觉得 XYG 似乎也不一定是要整整齐齐，青训真的很有水平。但一年过去了， XYG 越打越差，本赛季至今难求一胜，景婉也失去了曾经的光芒，甚至又变回了替补。在一个一直失败的环境中，天赋也是会被慢慢埋没的。决议是去年老干爹青春风暴的代表人之一，一句旋转让所有人都知道了他。去年的决议游射堪称一绝，公孙离和马可在他手里是真敢操作，但随着 Cat 离开，老干爹进入低谷，决议也没有太好的发挥。今年 E-Star 更是创下了队史最差成绩，俯冲 B 组。对于决议来说，证明自己的路还有很长。再看同一时期的小洛，已经成了本赛季老干爹的绝对大腿，也是全联盟的 MVP 榜一，差距已经逐渐拉开了。风萧在去年春季赛几乎是大家的笑柄，各种名场面堪比冰冰，但 TTG 夏季赛的夺冠，风萧力压妖刀的表现让大家不得不高看一眼。挑杯和世冠 TTG 成绩都很一般，可风萧已经成为队内的大腿了。今年春季赛 TTG 依旧没能把状态调整过来，风萧如今也只是普通的 A 组射手了。道仔这名选手很有意思，似乎是顶级压力位，去年担任风萧的替补，把风萧潜力激发了，直接成为冠军射手。今年来了狼队，也把妖刀压力得够呛，上了巅峰第一，重回赛场就拿到四杀。无论这个赛季是谁的，未来一定是道仔的。中翼去年春季赛还只是小胖的替补，夏季赛来到 AG 首发也没有声名鹊起，但下半年的一冠一亚让大家意识到他已经是 KPL 的顶级打野了。现在大家提到最强的打野，一定会有人说到中翼的名字，也成为了 AG 不可或缺的一员。从134段通天带到冠军打野，再加上长生和渲染，这股青春风暴是真的刮起来了。还有就是 VG 的季节，去年初登赛场时 VG 战胜了微博，让大家眼前一亮，可没人能想到那是他们当赛季赢的唯一一场。一年过去了，季节经历了一波热辣滚烫，体型变了，实力更强了。本赛季 VG 能进 S 组已经超出了所有人的预期，创造了队史，即便是第二阶段掉进卡位赛也没什么可遗憾的。去年的青春风暴们，如今的情况差异确实很大，每个人的成长路径都不一样，有的可能还会继续成长，有的可能就要相忘于江湖了。